这段历史说来可久了。第一阶段大概是在北伐成功到对日抗战前，这时候的共军由于他们在各处扩张势力争夺地盘，因此在国民党人眼中他们就是群土匪，因此当时就叫他们做匪军。不过在段时间的后期，为了团结抗日，国民党有时候还会以红军两个字来称呼他们。第二阶段那是抗战的时候，这时候毛泽东致电蒋中正，表示愿意在他的指挥之下为国效命，于是国民政府就在民国26年接纳了红军，把它改编为第八路军。不过许多人私下称它为土八路，这也是到今天台湾之所以没有八路公车的原因。第三阶段就是从大陆撤退一直到民国70年代初期，这是国共之间对抗最激烈的时候，这时候的共军又一再次沦为了共匪。当时最常用的标语就是扫荡共军、扫荡共匪跟消灭共匪。第四阶段那是民国70年代一直到今天，这段时间蒋经国总统比较常以中共来称呼对岸，而不再称对岸是共匪，因此当时称对岸的军队为解放军或共军就成为了新常态。真要算起来政府该怎么称呼的话，教育部当时曾颁布了全民国防教育的两岸名称用语的建议表，里面就说得很清楚，由于大陆是为中国共产党所统治，他的军队也是由共产党领导，因此就可称其为共军，这算是统一了政府的称谓。以上四个阶段就是我们对共产党军队称呼改变的四段的历史演变，这也等于一部民国史的重要缩影，也点出了两岸关系的分合进退。至于两岸军队真是有一天还真会成为自己人吗？那个想象力可真是太超过了。